今仔日呢是这24节气的入夏，有人讲入夏保老爸，等于是台湾的父亲节，意思就是讲嫁出去的查某囝，啊，伫咧即天呢穿低卡面线，替伊爸爸补一个，因为这段时间是冷空气、烧空气交替时间，雨倒袂停，这代表讲咱台湾真个到黄霜雨的季节啦。气象署也要提醒讲，未来一礼拜天气不稳定，会有两阵方面影响到台湾。拜一是24节气中的入夏，代表台湾正式进入热天的季节。这个季节除了烧热，也到落雷公雨。气象署提醒，未来一礼拜会有两波的方面影响台湾，分别是拜二、拜三这两天。第二波是拜五到礼拜，影响3天的时间。这两波的方面落雨的强度也是真强，时间也真长，甚至有可能会打雷公。条件上面是比较不稳定，非常容易会有骤雨、雷击以及强阵风发生，提醒大家要特别留意。日下到位，各地天气拢真烧热，拜一中华以南地区拢出现39度以上的高温，其中上高温出现伫咧屏东的山地门乡，有37.1度。除了天气变热，日下即天也是传统的台北父亲节，俗语讲日下保老爸，意思就是讲嫁出去的查某囝爱伫即天穿低卡面线，替老爸保身体，表达孝心。到迄个节气咧转换嘛吼，咧改变，即入去即一天啊，以早是迄个查某囝吼，会早拄骹面线吼，等于厝诶孝敬是大人啦吼，所以讲入去保老爸啦。啊，毋过有诶所在嘛有各有另外讲话，讲入去食虾面啦，食虾面就食虾面吼，啊讲食虾面袂破面，希望是大人身体健康啦。要若是安怎？是查某囝爱穿低卡面线，毋是后生。老师讲，因为传统的观念认为，查某囝嫁出去了后，伫咧内家过了好，才有才调转来替爸爸过父亲节。嫁出去过了好，免互是大操烦，嘛是一款有效。记者第一选柯敏哲台北报道。